Hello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茶，欢迎收听新一期的鬼话怪谈。咱们今天第一个投稿故事，大约发生在04到05年左右。他说记得应该是初中的暑假，他和几个朋友那会儿天天都往网吧游戏厅里跑，然后有一天不知道怎么的，几个人聊着聊着就聊到了朋友 B 小时候跟着父亲参观防空洞的事儿，说里面全是电线废铁，他们要是过去弄点应该能卖不少钱。其他几个朋友都有点不信，但是 B 很肯定地表示自己去过，是真的，而且就在后山的烈士纪念碑旁边。反正巴拉巴拉说了一大堆，几个人呢就都有点心动了。于是当天他们4个人就去到了防空洞，打算看看那堆破烂是否还在。等到了以后，就看到防空洞管理员住的房子已经没人了，大门还用铁链紧紧锁住，不过这点问题也没难到他们，随随便便就能翻过去。随后进到院子，走到防空洞门，发现薄薄的铁皮门已经锈得能看见铁皮后面发黑的木板了。朋友 B 这时候直接一脚就把门给踹开了，他们就赶紧凑过去看，里面黑乎乎的，也看不见多远，只是觉得有点潮湿，略有发霉的味道。但是由于没带手电筒，所以他们就决定明天再过来一趟。可是等到了第二天，其中一个朋友 D 说他有事儿不能去了，另外3个虽然很不爽，但是也没办法。他说记得快中午的时候，朋友 B 从家里带了一只德牧，说狗能找到回来的路，要是进去里面迷路什么的也不用害怕。而且他当时还觉得狗能壮胆，所以3个人就费劲巴力的把狗也弄了进去。但是好不容易折腾完，刚走到洞口前，他居然莫名其妙的害怕起来，转头看2个朋友也一个个没有刚出发时候那种轻松感了，表情都是略带担忧。当时他满脑子都是不是不应该来呀之类的后悔的感觉。可来都来了，其他人也没说，自己更不好意思了。最后他们在洞口抽了根烟，才打开手电筒开始进入防空洞。洞里空气特别潮，还有一股寒意。走进去没多久，他们就看到左右2个分岔路口。按照朋友 B 的回忆，是一直走右边，然后出现岔路，再继续右边就会有往上走的台阶，台阶上去就是他之前参观的通讯基地了。于是他们就按照原定的路线前进。不过随着进入右边的路口，洞内的湿气也越来越重，地面也从原先的水泥地变成了铺了砖的地面。走在前面的德牧这会儿还摇着尾巴，虽然气氛略有紧张，但到目前为止还没出现什么问题。之后大约又走了5分钟，他们就走到了那个岔路路口，左边的是一条笔直的路，右边的则是稍微往下的斜坡路。朋友 B 呢，打头阵走在右边，而后面的朋友 C 就从口袋拿出了一把弹簧刀，在墙上画出了一个箭头符号，防止迷路。到了这会儿他才注意到几个人走路的动静有很大的回音，一种很不安的感觉也随之出现。总想往回走的他看到朋友 C 表情同样十分紧张，并且走在最前面的 B 也不知不觉放慢了脚步。后来他们几乎是并着排慢慢往前走的，大约走了几百米，面前竟然又出现了一个左右分岔的路口。到了这儿他就问 B， 哎，你不是来过吗？怎么还有岔路啊？朋友 B 也是结结巴巴的回答，不能啊，我只记得一个分岔路，怎么还有啊？他呢就提议说，要不咱们回去吧。短暂的沉默以后，3个人都开始默契的转头就走。很快他们就回到了第一个分岔路，看到了朋友 C 画的箭头，确定了方向以后，剩下的路就好走了。可是按理说到了这儿应该很快就能出去才对呀，但他们就一直走一直走，并且可以肯定的是绝对不是鬼打墙。至于前面带路的德牧，这会儿也不知道怎么的开始蔫了，尾巴夹在屁股中间，开始拼命的往前跑。他们就赶紧在后面追，也不知道追了多久。就在内心快崩溃的时候，他们听到了水流声，朋友 C 就喊住他们问，哎，你们听到了吗？前面为什么有水声？是不是咱们走错路了？他们3个谁都没回答，都是满脸惊恐，站在那边疯狂回忆来时的路。然后就在他们发呆的功夫，前面的狗对着3人叫了2声，拐个弯就消失了。没办法，狗不能丢啊，他们又赶紧去追狗。结果刚拐弯就发现洞内的水泥墙塌陷了，露出了漆黑的洞，而那个水声就是从洞里发出来的。慢慢走过去，用手电筒往里一照，里面是一个充满钟乳石的漆黑的洞，
紧接着他们耳边听到的水流声竟然慢慢变成很多人说话的动静，就跟菜市场一样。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，突然狗就嗷唠一声惨叫，开始向着反方向跑。他们也是被这动静吓得不行，当时场面一下就乱套了，连滚带爬跑了不知道多久，他形容跑的都快意识模糊了，只能看见两个朋友在前面，耳朵也听不到任何声音，只有画面。最后他只记得跑在最前面的人倒在地上起不来的时候，自己也瘫了。等到意识再次恢复，四下打量，3个人的手电也在刚才跑乱的时候弄丢了2个。大约又过了能有几分钟吧，突然传过了一阵极为悲鸣的惨叫。他被吓得下意识手电往前照了一下，就看到不远的地方有一双发绿的眼睛，接着又是一连串尖叫声后，朋友 B 才喊是狗是狗，他们才稍微放松了点。可是没多久，躺在地上大口喘气的狗好像看到了什么东西，突然站起来盯着他们刚才跑过来的路开始哀嚎，随后又开始掉头就跑。不过这一次他们跟上去的时候，能明显感觉到自己身后有一群人，仿佛下一秒那些人的手就能抓住他们。最后甚至连他自己都不知道怎么跑出来的，只记得远处看到光亮以后，他们顺着光就跑出了洞穴。但是一出来他才发现朋友 B 和 C 都吐了一身，自己也是满嘴的血，嗓子跟裂开一样疼。再往大门里面看，就看见德牧站在那边一动不动地看着他们，之后就又跑进了那个防空洞。当时他说不出来话，也没喊狗，也没喊朋友看。3个人缓过来的时候，已经是太阳快下山了，但是他们明明是上午才进去的呀。几个人回家的途中谁都没说话。然后当天晚上，他就梦见了那个倒塌的墙里面巨大的钟乳石上挂满了白色的人，并且这个梦直到现在他都经常做，而朋友的狗就那么消失了。再后来他们各自上的学校不一样，慢慢联系也就少了。直到高中那会儿，他到处打听关于后山防空洞的事儿，才最终在学校体育老师口中得知，原来以前那个防空洞原本是抗日时期的产物，后来文革年代才改造成了如今的防空洞。洞里面有泉水的泉眼，很多人去里面用桶打水喝。不过有一天听说防空洞里塌陷压死了好几个人，后来那个地方就不让再进了，还弄了个管理员一直守着。而管理员住的房子和烈士纪念碑那边有个很长的楼梯，体育老师经常带着体育生去那边训练，这一来二去就和看门的老头熟悉了。然后那个老头跟老师讲说，这个地方邪门的很，自己呀准备不干了。原因是有一天晚上，防空洞里竟然有光往洞外面照。起初老头以为是有人进去了，就对着洞里喊谁呀，出来出来，但一直都没回应。于是他就带着手电冲了进去，结果就在里面也听到了好多人跑步的声音，而老头当时所处的位置就是塌陷压死人的地方。他老师呢，人也是有点迷信，所以当着故事给他讲了一下，让他千万别去那边，可能真的有什么说不清楚的东西。后来高考结束后，他就联系了朋友 C， 俩人吃着烧烤就聊起了当时洞里的事儿。说到墙上刻的箭头，他沉默了好久才告诉自己，原来他自从那天回家后直到现在也是经常梦到被一大群人追杀。现在他俩都有点无奈，虽然这些梦对自己没有造成什么实质性的伤害，但是长此以往也不是个办法，只能希望随着时间的推移能有所好转吧。不过最让人疑惑的是，当初那条狗为什么转身又进去了呢？下面这个投稿故事非常的特别，是关于一家人世世代代的诅咒。事情呢，是这个小伙伴上高中时候有一次跟他爸闲聊听到的，说是他爸小时候由于爷爷的原因，举家就搬迁到了辽宁沈阳郊县一带。由于是外来户，所以爸爸也没什么朋友，唯一一个就是前院的小独。至于为什么叫他小独呢，是因为当时村里孩子给他起的外号独眼龙。小独生下来天生就没有右眼，据说接生的时候，接生婆看着孩子一出来，右眼的位置就是一个坑，只有眼窝没有眼球，当时还给接生婆吓了一跳，觉得不吉利。然后也正是因为身体上的残疾，小独从小就受到同龄孩子的欺负和歧视。但是这个小伙伴他爸爸呢比较心善，加上又是外来的，这么一来二去，俩人就成了朋友，两家的关系也变得热络起来。小独有什么事儿都跟他爸说。
不过其实这件事儿，小毒不是主角，主角是他们一整个家族，就像一个诅咒一样。其实当初在小毒出生的时候，因为小毒是他们家族第4个右眼出问题的人，第一个瞎右眼的是小毒的爷爷。他爷爷在年轻那会儿本来是个健全人，那会儿新中国成立前，东北闹胡子，也就是土匪。有一次他爷爷赶车去沈阳送东家的亲戚，去的时候一切都挺顺利的，但是送完人回城的路上就遇到了胡子，他爷就跑，最后躲到了碎尸堆后面。而那些胡子的武器主要以土枪为主，说来也寸，那领头胡子放了几枪愣是没打着，可偏偏有一枪子弹打到了旁边的碎尸堆上，碎石被子弹打飞，直接就崩到了他爷爷的右眼里，说是当场就感觉一阵剧痛，然后眼前红蒙蒙一片，随即就疼得晕倒了。后面胡子一看以为死了就没管，还是路过的人把他拉回了村里，又是止血，又是从右眼窝里取出了一个指甲盖大小的石头，最后人虽然是救活了，但右眼彻底瞎了。接下来第2个右眼出问题的是小毒的爸爸。他爸这事儿吧也有点蹊跷，在东北的冬天有一种赚外快的活，就是给造纸厂割芦苇，反正又累又危险，而且冬天的芦苇经过秋天的干燥变得很硬还有韧性，所以很容易把人割伤。当时呢，造纸厂的人就来村里招了5个人，他爸本来没选上，结果临出发前一天，有个跟他家关系不错的人就得了痢疾，人家就把这次机会让给他爸了。开始的前几天除了苦点，其他的都挺顺利，眼看着还有几天就把所有芦苇塘都割完了，结果出事了。那天天气很好，跟他一起的人眼看着一辆车都要装满了，就说大哥你先干着啊，我把这车推到集中点去。他爸答应了，说你去吧，我这边也快整完了，然后就继续低头干活。但就在这时候，本来无风的大晴天，突然不知道从哪儿刮了一阵白毛风，他爸这么一抬头，一下一根芦苇叶就旋了过来，直接扎到了他右眼上。当时医疗条件也不太行，连治带拖的，这眼睛就坏了。刚开始还能看到点东西，但是他一直说右眼前有一条横着的大白印子，随着时间久了，白印子也越来越大，后面基本就彻底失明了。而第3个出问题的是他老叔，不过他老叔这个纯属是自己作的，那会儿他叔就有点像小混子，从小偷鸡摸狗打架斗殴啥的。出事儿那次就是在打架中，不知道谁的脚踢到了他眼睛上，整个右眼眼白都充血了。送到医院，医生说让他这眼睛先养一养，别见强光，别抽烟，别喝酒，按时吃药。结果人家也没听，本来就有伤还跟人家拼酒，结果喝的酒精中毒，直接右眼喝失明了。后来再到小毒这儿，也就是第4个右眼有问题的。当时小毒出生后，他们家里就开始犯嘀咕，你说1个2个是巧合，但是这都第4个了，还都是右眼，要说没点啥事儿，他家自己都不信。后来中间还找了2个会看事儿的，但都没看出个所以然，所以这事儿啊也就不了了之了。而他那个老叔呢，眼看着快30岁了，也没个媳妇儿，别人就给介绍了个腿脚有残疾的女人，结婚后不可避免的就要涉及要孩子的问题。小毒他爷爷就说再有个孩子，万一也是独眼可咋办？一定要找个人把这事儿给解决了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儿。最后还是小毒他姥姥家那边有个远房亲戚，说是认识一个很厉害的先生。这先生岁数挺大了，据说以前民国时期奉天府少帅都请他看过事儿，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。而那个远房亲戚呢，受过他们家接济，所以还挺感恩的，于是就答应帮忙来看看。然后等先生来了以后，先是围着他家房子看了几圈，说宅子应该没什么问题，接着就要求他们家带自己去看看祖坟。结果到了祖坟以后，这先生顺时针逆时针各转了一圈，就说你家祖坟里有东西。大家一听都很懵，这转2圈就能看出有东西了，这不扯犊子吗？旁边的爷爷就赶紧问里面有啥呀？先生没说话，就说先回去，今天日子不对，而且还要准备一些东西才能开棺。首先你们得去打一副新的棺材，然后找老木匠去借一把老锯子，越老越好。接着去买高度的酒，一定要酒头度数越高越好。属蛇、马、猴、鸡属相的男的至少有一个，也是越对越好。他爷呢，虽然不是这4个属相的，但也去帮忙了。之后先生就挑了日子，
让大家一定要一大早太阳刚出来就开始挖，中午午时之前把一切弄好，要不然他们一家2年内全都得玩完。接着他们家这边除了老人小孩，其他人都乌泱乌泱的去了祖坟。先生到了也没废话，直接找了个点就开挖，很快就挖到了棺材。但是大家都不由自主的停住了，因为他们看到那个棺材盖子上半部分已经腐朽的相当严重了，一根树根从棺材盖子穿了过去。先生看了以后，就让提前准备好的人把棺材钉撬开，再把棺材盖打开。可是刚打到一半，树根侵蚀的部分直接就变成了那种碎渣。再往里探头一看，一根老树根穿过棺材盖，直接扎在了骷髅头右眼眼窝里。所以他们家右眼诅咒这件事儿就不言自明了。随后先生让他们家里人把先祖的尸骨先收拾到新棺材里，其他人顺着树根继续挖。结果其他人顺着树根往西挖了将近7-8米，就发现这根连着一棵不大的小槐树。但是懂树的人就挺惊奇的，因为这棵树多说也就1-20年，可这树的树根却比树都要粗，一看就是棵几百年的老树的根。先生看了之后呢，就让大家顺着小树往下挖，但是不能伤到小树，然后也没挖太深，就挖到了一个大树墩子。这个墩子的切面很平整，一看就是被锯断的。那棵小树就是从树墩子的中心长出来的。大家就很奇怪呀，因为这棵树的树墩子至少有2-3人合抱那么粗。先生就让人继续顺着树根找到和树墩的连接处，又让属猴属鸡的2人拿着老木匠那儿借来的锯子把那个树根从树墩上锯了下来，一定要保证一点相连的地方都没有。等完全锯断以后，属蛇和属马的人沿着一路挖过来的坑往里面浇灌烧酒酒头，烧完后立刻点火。再后来小毒的爷爷说，点起火的时候大家都看到那个树根就像蛇一样扭动，不过幅度没有那么夸张。但即使这样也挺奇怪的，毕竟酒头虽然易燃，可一般烧不了多久就灭了。但那天的酒头就跟汽油似的，火越烧越旺，一会儿就把树根烧成了灰。先生看火灭了以后，就自己拿着一个提前准备好的罐子，把草木灰收集起来，然后先生再往罐子里继续加酒头，接着又把刚刚从棺材里拿出的一截骨头放了进去，并开始不停晃动。等摇匀后，就把罐口用黄酒和泥给封了起来，上面还贴上了提前用黄纸画好的符箓。做完这一切，先生才让大家把新棺材下葬，把老坟的土回填到树墩这边，把树墩的土回填到老坟这边。大家呢都以为这就结束了，可谁都没想到，先生又让大家在树荫下等了好一会儿。他把刚刚放了草木灰、酒头和骨头的罐子又放到了新坟堡顶上，接着自己就去旁边乘凉了。当时正值夏天，那天的太阳又特别大，到午时的时候就看到那个罐子里面好像烧开了水一样。在外面的大家都听到了咕噜咕噜沸水烧开的动静，但是也没见冒热气。大概又过了1刻钟左右吧，先生就边走边念经。具体是不是，反正他爷爷不知道，只觉得听着像。念完后，先生就走过去抱起罐子，又走到那棵小槐树边上，沿着老树树墩的范围开始顺时针转圈，边走边倒罐子里的液体，差不多走了3圈，液体也倒完了。这件事才算正式结束，大家也都回了村子。回村后，先生就说，从今往后，无论是过年还是清明，只要是上坟的话，也要给那棵槐树上香、烧纸、上贡品，对自己祖宗啥样，对他就啥样。坚持3年后，家里再要孩子就不会有事儿了。然后小毒他爷爷就问先生，这是咋回事啊？您给说说。先生是这么解释的，说简而言之就是你家祖先当时选在这里做祖坟，可能当时的风水先生也是个半吊子，发现如果把这棵树砍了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格局。可是他不知道的是，这棵树已经修了有灵性了，被砍了以后算是结下了因果。他在地下不断的往这边延伸，就是为了破你们家这个局。其中还有很多复杂的东西，我就不讲了。总之以后这棵树你们要当祖宗供着，他以后不但不会再害你们，而且还会保佑你们家顺顺利利。至于最后的结果呢，等到3年一过，小毒他爸就给他生了个妹妹，他叔叔家也生了2个孩子，都是健健康康的。
现在小读偶尔还会和这个小伙伴的爸爸联系，他也是儿女双全，健健康康，女儿还考上了南方的重点大学。他们现在举家都搬到了南方，生活也挺幸福美满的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啦。如果有喜欢的小伙伴，还请多多3连支持一下。如果有相关经历的，可以后台直接私信阿茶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